这儿天气凉快，下雨，在屋头没别的事情做，今天都负责弄吃的，把冰箱里面那些陈货、那些鸭翅膀、鸡翅膀那些，以前都留起的，在他街上去买了点鸭掌那些，今儿还攞起，大家在一起，他们一会儿都回来了。今天食材多，把全部弄起来出个水。弄牛肉嘛，都可以，各位。放点老姜，放点白酒。水开后都把浮沫打掉。起锅，再放一包我们家那个辣卤调料，里面有辣卤包，有辣椒面儿，还有包老卤汁。再把它放到水里头。把辣卤包放下去，再放入我们家的老卤水，没得的话都可以放2包，因为食材多。如果食材少的话，3到5斤的话，1包都够了。水开了，然后熬了个7、8分钟，然后把食材放下去。好香哦！我们好久没吃卤货了。平常我一定要多吃点，多吃点满足你。再还用中小火卤个40-50分钟。这个鸡脚要卤不到好久，卤个7、8分钟得行，最后下。哇，老汉儿，你煮的啥子哦？好香啊！你喜欢吃鸭脚脚？好香啊，香不香？你卤了牛肉，你今晚就带回去。要得。哦，妈妈大便了，马上都可以吃了你。你再闻一下嘛，多闻一下就是不吃了。等吃点白稀饭，闻一下那个肉。还吃得回噻？生的，生的。没熟，把鸡脚放下去，再卤个10分钟，再起锅。哇哈哈哈！哎呀，自己还可以啊，这份。要得了，看那个颜色，看起来舒服，啥都没加的。小谭，今天卤的比较多，你看有妈喜欢吃啥子，先给她打包一点嘛，带到街上去。随便给他点点都是，他也不挑食的。可以给我多弄点牛肉。猪脚看喜不喜欢？可以，都可以。腌几坨猪脚啊，卤猪脚怕得很。再给你们腌点鸭脚脚、油肉。要得。没费料一没得成头，我吃东西都可以光明正大的吃了。你吃完了，把那个耳朵跟牛婆送下去，我再跟他腌几个鸭脚脚。好。现在鸭脚脚比较怕，他也吃得动。把菌根切起。哎呦，吃哦，这个最好吃。好。来，妹妹，牛肉。哦呀，这下搞到着嘎嘎！哦哟哦哟，慢点嘛，这是人。这牛肉才好吃。像我那种管理生产的吃那种牛肉最安逸了，又有味道，又不油嘎。给你装了几坨，你晚上吃嘛。好，没得了。来，我给你弄完。他手里打大，他不该意。